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打的是第2关第4个 BOSS 啊，也是我们在整个茶杯头系列里面呢遇到的第3场空战啊。前一场是这个星空女士，然后这个阿拉登神丁，然后还下来就是这个闹钟鸟。它的打法呢，其实也很简单啊，它有这个4种状态啊。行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开始啊。这边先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这个配置啊，就是说这个配置它全都是系统给的嘛，对吧？然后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就是说可以自己加一个这个生命值加1，提高自己在这个飞行的这个空战的这个 BOSS 的这个苟活率啊，好吧？好，废话不说，开始游戏。这路太多，话也不会说了。好，闹钟鸟。打它其实很简单啊，它的第1个状态、第2个状态都特别简单，第3个状态就是说看你这个格挡和小飞机用的好不好，其他的就不用担心，其他都很简单。3发，格挡。其实你前期不格挡也没关系啊，因为第3阶段呢，就是说这个后面的这个格挡用的会更多一些。好，这是第2阶段了。第2阶段呢，这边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就是说视角呢全部要锁定它的羽毛身上啊，锁定它的羽毛身上，不要锁定任何一个，不要锁定什么茶杯头本身啊，或者是小鸟啊之类的，就锁定它的羽毛身上就可以了啊，就很好躲，看很好躲，不要幅度太大，小飞机不要用太多，幅度不要太大，你看这样轻易一躲就可以躲开了，轻易躲就躲开了。好，打掉。好，直接炸一下。这是他的第3状态啊，还被撞了一下。好，1下防御，是我呀。2下防御，其实防御是够的，3下防御，小飞机。小飞机出大飞机进，或者小飞机进大飞机出都可以啊。打掉。好，切换子弹，这边我们就变成这个空投模式啊，直接炸一下，先炸一下。好，这边这个鸟呢不好搞啊，这边有点小失误啊，防御一下。打掉，应该是金杆啊，他这个 BOSS 他就有4个状态啊。看一下，时间没有过，伤了1滴血6，应该是个 A 减吧 ？A 啊，还不错。这是这个闹钟鸟的打法啊，感谢各位的观看。就是说，你要是空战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带一个生命值加1的这么一个小道具，然后提高自己的苟活能力就可以了。金杆。